炎亚纶和姚淳耀主演影集《我愿意》，乍看剧名呢，以为是什么浪漫 BL 剧，但其实听说动力会的成员关系都很紧密。入了会，一切皆有因缘。因为让我们给他爱，给他幸福。爱是供应，爱是吸引力，爱是两人这次在剧中呢，分别饰演大明星及邪教教主。那亚纶，因为你上次算是本色演出，演一位巨星。本色演出算是有经历过一些起起伏伏。对。炎亚纶饰演的大明星一言不合呢就大骂经纪人，还摔剧本。大家也好奇现实生活是否也发生过呢？老实说，只有这个戏可以满足我这件事情。以前都没有，怎么敢啊？会被导演搞死吧？发飙这件事情以前常做，觉得不喜欢。那你大发飙那边是有揣摩什么？揣摩自己啊，揣摩自己啊，因为看起来超真实的，就这样啪。那你以前发飙的原因通常是因为什么？就是把自己以为对于工作要求的完美这件事情，然后自己没做到，然后转嫁到别人身上。我觉得长大之后这件事情对我来说，我找到跟自己相处的方式。有哪些啊？比如说跟经纪人对骂。其实我觉得都难免，因为你很在意自己的表演或表现的时候，都会有些时候你会很难控制自己的情绪，在很急躁、焦躁的状况下，你其实难免会不小心潜入到里面。那你出道到现在有没有在片场发过飙，或是造成拍摄终止的？我只有迟到过而已，可以被原谅。我有一种错觉，就是到底这个洛英老师是不是在写我这样子？但他有给我一个非常明确的答案，说这不是你。对，那这其实对我来说有帮助，是因为我很害怕。如果我真的太贴近他的时候，我有时候分不清楚到底我在干嘛。废木学校一开始其实是一个很叽歪的人，一开始我有一个包袱，就是我要演得那么讨人厌，我要这么机车，常常会误以为洛英老师在写我，所以我曾经有问过他说：“你到底是不是在写我？”这样子，然后他有跟我讲一句话说：“不是。”对，因为纯耀后来也跟我讲，他不觉得是我，因为从他的视角认识我这个人，他觉得我完全不是他那样的人。我就问老师说：“你就是要让他那么讨厌？”我说：“对啊，你就是要演的让他讨厌。”所以我就后来就放开，就做那个机车的自己。那就纯耀眼中私下亚纶是怎么样子？就是不是废木型那样？因为他其实第一次读本的时候，他就问了这个问题，第一次还是第二次？那时候其实我很讶异，就会觉得，因为他是真的很，那时候看起来很不安，或是很，就真的很困惑，然后会问大家，就是当大家的面，所以我就觉得，他真的很愿意让大家知道他的困难在哪里。但其实我看剧本就觉得完全不会，他私底下就是一个很贴心、很温暖、很阳光的一个人。对啊，比如说每次我就有一次我要跳舞，准备很久之后，突然腰闪到，这么低调，这么低调，然后他就说，你刚刚是不是就是为了要露腹肌，所以腰闪到？然后观察细微，然后他说你这时候应该要怎么样，他就会。就不管你受了什么伤，他都会第一个就来关心你，然后跟你说你应该怎么样，就是非常 detail 的会帮你，就是帮你就是跟他说哪里可以按摩或哪里可以治疗了。对啊，然后我相信就是大家一定就只要是身边的人都可以感受得到。我们有一起看一些就是那种国外那种布道大会的纪录片。那其实，在看的时候，都会有一个矛盾的地方。有些怀疑自己的，曾经要结束自己的，因为这个教或是这个人的魅力被挽救，没有什么不好这样子。所以就是一直会有这样的矛盾。合作，我真的觉得看完播出，我真的觉得他真的太厉害了。就是影帝说厉害，不是真的，他很愿意大家去进到他心里面。就是为了这出戏，他可以让大家知道说他曾经经历过的，所以那一刻我就觉得哇，原来他是一个这么无私、这么愿意分享的人。去戏的时候，就是其实已经喊卡喊完了，是不是有一点点收不回来？就是拍他，就觉得我不知道是你来抱我
预告片好像很多些情绪崩溃的，其实甚至还有翻白眼、抽搐这种东西。因为那个状态是在有一种致幻剂，然后他说这个整个状态就是快要苏醒的那个时候，会有一点点不知道自己在哪里，所以我在揣摩的当下就觉得，如果是那样的状态，应该是比如说眼神会很飘散，然后精神涣散的感觉，所以是用就是翻白眼的方式去诠释。但你那时候情绪真的吓到我，因为就是喊咔之后，我觉得哇，就大家都回到自己演员身上，但看到他就还是在那边就是啜泣在颤抖，就是好像情绪回来。我在想什么都 play， 什么？所以一直在翻白眼。乱棍打，其实就是去体验身体的痛。很多时候，因为我们长大之后就自动避开一些疼痛。我觉得这个课程其实老实说是有帮助的，只是有时候用过头就可能会出人命，是吧，教主？好痛啊！可是也是你叫人家打吧？你看的感觉是舒服吗？当下觉得很开心，打了这个就看到疼痛的样子。毕竟我疼痛的样子很少被看到。想请问亚伦，因为我自己是你很久的粉丝，然后我跟你讲，我要在铺排，我粉丝都介入每一个单位，从什么时候开始？暗装很多。我愿意是您第一次就是以真名用“您”这个字，我很久没有听过。因为你年纪比较小，所以从小看到老大，对，从小看。对木奇这个角色是有什么特质或特点吸引你想要以真名出演这个作品？我觉得真名会不断的打我，就是打醒我一件事情，就是你就是一个人，就是不管今天你在获得多少的掌声，这个名字一直在提醒我，我就是一个普通人，这样我才有办法真的很踏实去演一个角色。现实生活中遇到的那种困境跟困难，只有我跟你才有过那样的生活，然后也只有在我经历低潮的时候，才会想起这个名字有很珍贵的感觉，这样子是爸爸妈妈给你的那个力量，是很朴实的，不是在舞台上面你可以得到的力量，这样子。所以为什么会想要用本名，是在提醒我这个容易得意忘形的人，能够时时刻刻的看着地板，看着自己的脚踩在地上的感觉，这样。总之我就是个文豪啦。那昨天好像有说跟亚伦合作，觉得很舒服。哪一种？身心灵上舒服。OK， 他就是一个会让人家很喜欢的人。因为一开始也都不认识，只会知道说荧幕上是他，但并不知道私底下是怎样。然后我记得是在读剧本那第一天，然后就他很愿意就是让大家就是打开自己，然后跟大家分享他自己私底下曾经经历过的事情。然后我就觉得哇，他真的很。就是1秒就跟你就是完全没有距离，然后就是认识到戏都拍完，然后到现在你就只会越来越喜欢他，因为他就是很真诚，或者说可能在实境节目看到他，我会觉得对啊，他就是平常就是那个样子。就是在戏里面看到他的时候，他又呈现出一种你完全没有看过的样子，就会觉得哇，他其实他的内在很多的东西，然后是就好像也只能透过这一次的这样表演，一次把它爆发出来，所以我就觉得他在戏里面表现真的是非常让人惊艳。谢谢，对，谢谢影帝，真的赶快准备红布条，不要再乱讲，不要再乱讲，今天是联访，今天是联访。这演完你有得到一些什么样的感慨吗？其实我得到最多的是，我蛮开心这一个剧组让我碰到这样的 team 跟演员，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在采访的时候，总是会让他觉得，为什么演员在讲的时候都很感谢对手戏，好像很场面，但事实上不是，就是真的，你没有这些人在旁边堆叠一个角色，没有一个角色可以成立，这就是我觉得必须要跟所有爱看戏的粉丝朋友们说，就是不是我们在讲场面话，而是我们衷心的很开心可以获得好的伙伴这样子。那这个 team 要组起来有多困难？档期很困难，
有的经纪人很难搞，有的被导演删掉，总之就是不容易的事情啊。所以这一次我觉得能够凑成这一局，其实很多时候是天时地利人和。是很难再有。接下来，姚纯耀想要挑战歌舞剧，炎亚纶则是想尝试疯狂的角色，要超越自我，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他们。